大家好，我是发哥，我在洛阳开了2家公司，一家鲁威窑炉，一家研波乳业。今天把我们工厂的硬核数据公开，年产量4000台的高温升降炉，2000台的工业炉，3000台的实验炉等等。合作客户有清华、北大、上海交大、西安交大、西安电子、西北工业大学、上海理工大等1000多家学校。工厂嘛，有山东归元、湖南蓝丝、深圳博恩、浙江京盛光电，还有浙江台州水晶光电，有1000多家客户。电子行业、陶瓷行业、玻璃行业，还有蓝宝石玻璃行业，就是精细陶瓷啊、耐火材料啊、新型建材啊等很多。我们拥有自己的钣金设备，交货时效3天量产，数据不会说谎。你找的靠谱、节能、高温电炉厂家一直在这里。